你讲哦，15万已经是我1个月的薪水了。为生态博览会竞标做公益，一喊完立刻后悔，但还好有人出更高价，松一口气。整场活动，柯文哲看似心情不错，但一提到活摘器官争议，立刻板着脸。如果他们要这样搞好啊，那就反正我们要找一批那个义务律师嘛，开始整理了。所以他们都不要急，慢慢一个处理。对于格特曼，柯文哲强调一定告到底。至于和涉嫌活摘器官的中国医生同框拍照，被指控事先早就知情，柯文哲也极力反驳。你说曾经照过一张照片，那就要无限上纲。那我讲马英九跟蔡英文几次同框，那难道那个马英九意见，小英每一个都支持吗？这鬼扯嘛！请他不要急。一定会轮到他的。呛瞎连吴祥辉也要告，但事件延烧多天，不止柯文哲、葛特曼隔空交火，就连医界也掀起论战。台大妇产科名医施景中脸书 po 文说，他教过的学生如果接生到坏人或输出技术被拿来作恶，他深深反省忏悔，用反串文力挺柯文哲。但中国附医医生何子龙却在脸书留言，直接指控柯文哲就是杀人共犯。器官活摘争议这把火持续延烧，现在不止烧到柯文哲，政坛和医界吵成一团。三立全华大彭周凯台北报道。